妈，你看嘛，这种冰箱烂了，我鲜牛奶都没得喝的了，没地方放的了，这是。冰箱烂了，看重新买一个就是噻，又管不好吃。慢走嘛，你妈给选过嘛，你眼光好。我不去，今天我没化妆，就说给买个冰箱化子妆嘛化。常不化妆哎，我随便找哪里看到整得美美的，要注意我个人的形象，不像你那么子，一点儿不注意。是，你注意形象。来，我给你化个妆，快点，快。要的。哎呀，最近这个天气好热，一出去就容易脱妆。我走你们这来，我都基本上没有化妆了。然后就用这款芳妮粉底液帮你化妆，横持妆，我出汗都不会脱妆。这个粉底液膜就抹开了，也不用啥子方法，一点都不卡粉。哇，这个粉底好服帖，擦这方擦就是白白嫩的，这方没擦就是黑油油的。是啊，对比下你看你的饭腻味啊，斑啊这一盒都没得了，我把这方给你涂起。妈，妆给你化好了，你自己欣赏一盘嘛。这个粉底液好用啊，用完之后皮肤感觉透亮，还有气色哦。是噻，这个粉底液涂了以后，气色都好很多，而且还很持妆。到时候你几个小时以后，看到这妆容跟现在一模一样。对头。好嘛，那走，现在出去买冰箱。快点。今天买冰箱嘛，你不要又说你哪里事情爬起来跑了哈，我是不得给你开钱的。我没带包包。买了嘛，你手机支付噻。我倒是对，妈的。现在的话，好多就是都买这种对开门冰箱。你看美女，你看哈嘛，对开门冰箱的情况下哈，第二个的情况，这个省力弄了，冰箱和小冰箱差不多的，1T20的葡萄叶度的，而且的情况下哈，这种冰箱的情况下哈，第二个丰容无霜，制冷效果又更好，而且是双系统的。反正2个人，我觉得没得必要买那种大的。实际上北的说拿装东西可以当这种白色冰箱。然后有小点儿没有介绍，2款小点儿。小点儿在哪方你可以看下。走嘛。我们2个人嘛，看过这种小冰箱嘛就要得了噻。这款样是好看的，这个稍微优惠点嘛，老板我就拿这款哈。我怎么这就是我正常的卖价看700多块，如果正常卖价可能就是2200几啊，你往这就开2708嘛。要得，走开单子。好，美女，这个漂亮的哈，一会儿接着我的还摆印把货给你送上门哈。有啥子打这个电话，我们上门服务的。要得，把钱你付给啊。妈走。拿饭这方。来了洗衣机。这个冰箱看着还是大海。够用了完全。我还嫌大很多的。家门的这个就叫大的了。你不要忙插电哈。要好久插电？2点3个小时。来了。插孔在那个。不晓得，倒是2、3个小时就可以插了。按那种班号嘛，2、3个小时。最好是给4、5小时插的。要得，毛嘴冰箱2000块钱，我怕买贵了。贵啥子贵呀？你感觉这啥子贵了？大家你图比啥子响应得很。我感觉1800就差不多。那人家不换也去换。哎呀，神头儿！妈，你看2本，出去弄几个小时了，一点儿都没掉妆。真的啊，整个粉底又弄好，那你这个粉底就拿我用。要的，你就拿这个用嘛。妈，你那个做手巧，我把冰箱拆出来。要的。